不敢穿着 cos 服去和十个人合影，并问他们我美吗？ cos 没问题，拉十个人合影，那跟当街那啥有啥区别啊？整辈子打一个宠粉啊，坑美。那拿我充数啊！我现在这样，谁看我不想跟我拍照？那边就有人在看你，你去吧。第一个就失败了，咋回事？人咋跑了呀？我太好看了，是吗？刚一靠近，人家直接带孩子逃跑，询问是否要一起拍照，直接毫不犹豫的就走了。咋整的？都看我，都没一个合影的。天姐，咱们去这里试一下。这地儿好啊！大家在吃饭，你需要合照，他们跑不掉。我就说我是餐厅表演节目的，还会自取。这边有那个合影服务，需要拍照吗？终于拍上了，美吗？美。你好，请问需要合照吗？还有合照啊？好呀，好，美吗？漂亮，谢谢。你也很漂亮，我美吗？当然。美吗？美。这是个红头发男的吗？至于吗？你懂什么？这是星穹铁道新出的人物，成美骑士团的古典骑士，我帅呀！你得神魂颠倒。第一次看这种线下剧场，氛围感觉还不错啊。那可不，都是那种相同爱好的人聚在一起，为自己喜欢的角色争光，那能不好吗？是好帅呀！他们的这个吃的也好好吃。好了，咱们今天任务还没结束呢。要是能和银之合个影，并且让他拍我好看，我今天也算圆满了。哦，真的吗？一位女士，请允许我真诚称赞你，你如同冬日雪原的花朵。我美吗？美。还差两啊，这都没人了。那我这也算完成一大大半了吧？我宣布。以后银之也是我老公。你都多少老公了？我帮你数数，索隆、基德、银石、巴。你闭嘴。